旋，带来光明到世界，照亮黑暗的深夜。你作为，你作为何等大能，你慈爱何等奇妙，谁能够与你相比？你恩典，你恩典从未停息。我要欢唱你慈爱，因你赐我新生命，在你慈爱里我找到自己。我要欢唱你慈爱，因你赐我新生命，我永远属于你，你是我唯一。给上帝一个欢呼，神与我同行，祂爱
在这里。哈利路亚，耶稣赞美你。若有人在基督里，死里复活的生命，来赞美我救主的生命。若有人忍耐到底，牺牲过一切恐惧，来赞美。我们的神是伟大的真神， Amen。 今天早上让我们再一次举起我们的手，一起来赞美他，因为我们的神真伟大，他配得大赞美， Amen。 一起同声开口来祷告，我们赞美你耶稣，我们赞美你，你是伟大的真神，永远永远我们都赞美你， Hallelujah。 跟我一起来唱，尊贵荣耀君王，在全地之上，愿万民都喜乐，全地都喜乐，祝你满有荣光，黑暗都躲藏，万民高声唱，起来高声唱，我神真伟大，歌颂你生命真伟大，我全地都看见，我神
真伟大。昔在永在君王，从今直到永远，从今直到永远，你从不曾改变，永存在天地间。真羔羊，我神真伟大，我歌颂你声音真伟大，全地都看见，我神真伟大。你神尊名，对了，每个人大声唱，配得赞美，配受大赞美，全心歌颂，全心歌颂，我神真伟大，你只剩尊。真伟大，配得大赞美，是你欧德拉巴巴，献上最大的赞美，将我们全心献给他，是你欧德拉巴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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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是格里亚的，是你欧德拉巴巴巴巴巴巴，哈利路亚，赞美你，我神真伟大，歌颂你生命真伟大。全地都看见，我神真伟大。为了举起双手，一起大声呼喊来唱，我神真伟大，歌颂你生命，歌颂你生命真伟大，全地都看见，我神。我神真伟大，我神真伟大，歌颂你生命真伟大，全地都看见，我神。掌声归给我们的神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阿们。我们的神是昔在永在的君王，何等伟大，哈利路亚。神，我们的主，你何等伟大，但你竟顾念我们，世人算什么，你竟顾念他。主啊，你赐我们荣耀冠冕，这是我们何等恩典的事，何
何等感谢，我从来不曾怀疑过，到底你有多么爱我。我生命里的每分钟都有你看顾着我，有的时候黑暗临到，有的时候巨浪狂风，我心依然满有平安，因为有你看顾我，我的主。不管前面道路有多困苦，耶稣你永远是我的帮助，只要有你在我生命中永远看顾，我必能一路永跟随我的主，我愿一路跟随你。唱我永远，我从来不曾怀疑，到底有多爱我，到底你有多么爱我，我生命里的每一分钟都有你看顾着我，宣告神在未来与我们永远的看顾，永远的帮助。数到三，一起同声开口来祷告，一二三，哈利路亚，主啊，我们感谢你，主啊，你赐我们的是恩典的路，主啊，你赐我们的是恩典蒙福祝福的路，谢谢你耶稣，主啊，这一生我们毫无后顾，主啊，我们毫无畏惧，主啊，跟随你，主啊，跟随你。有多快
是的，不管前面的道路有多么艰难，有多么困苦，只要耶稣陪伴我们，这一生我们必能安然的走过。感谢主，现在是2015年，神的恩典要跨过2014年的恩典，所以圣经上告诉我们要忘记背后，努力面前，向着标杆直跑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今天我们要再一次的祷告，求神给我们清楚的目标，清楚的热情，清楚的意向。2015年，我们要向着标杆直跑。数到三，我们再次的来祷告，求神帮助我们有清楚的标杆，清楚的意向，清楚的一个意向在我们的生命当中，我们就是放胆的向前直跑。数到三，我们同声的来祷告，1、2、3。哈利路亚，谢谢耶稣，你帮助我们忘记背后，努力面前，向着标杆直跑。我们是有目标的，我们是有意向的，我们在这里给我们的意向向前奔跑。谢谢耶稣，谢谢耶稣，充充满满给我们加恩典，帮助我们，帮助我们，带领我们靠着你的恩典继续的向前奔跑，不是停留在这里，是向着标杆奋力的奔跑，努力的奔跑，跑到你给我们的热情。谢谢耶稣，谢谢耶稣，我们向你献上感谢。耶稣，你是我们永远的帮助，我们一生要靠着你，我们一生就紧紧的跟随你。谢谢耶稣，谢谢耶稣，谢谢耶稣。不但我们要有个清楚的目标，圣经上神也告诉我们，神若帮助我们，我们必不惧怕，人还能把我们怎么样呢？所以因为我们有神的帮助，我们天天有神与我们同在，神的大能的膀臂天天托住看顾着我们。弟兄姐妹，2015年有神与我们同在，因此我们可以放胆的跨越约旦河，跨越我们人生艰难不敢面对的挑战。2015年有更丰盛的荣耀，2015年有更丰盛的得胜是属于我们的。因为神若帮助我们，谁能来抵挡我们呢？数到三，我们再次祷告，谢谢主，你是帮助我们的，因为帮助我们的比我们的所看见的仇敌更有能力，更可以让我们夸胜的。数到三，我们向神献上感谢，1、2、3，哈利路亚！主，你是帮助我们的，你与我们同在。谢谢耶稣，谢谢耶稣，从从慢慢与我们同在，让我们靠着你，靠着你。主啊，因为我们有目标，我们有神的同在，有你与我们同在，我们不惧怕，我们不丧胆。谢谢耶稣，谢谢耶稣，我们在这里，我们要张开信心的翅膀。主啊，我们都要再次高飞。谢谢耶稣，谢谢耶稣，我们要不一样，我们更热情，我们更卓越。谢谢耶稣，谢谢耶稣，你与我们同在。弟兄姐妹，当我们闭上眼睛的时候，我们都要看见，我们是在山顶上的那只大老鹰。我们要展翅高飞了。Amen。2015年，我们要靠着神的恩典，与圣灵一起展翅高飞。Amen。我们不是被局限的小鸡，我们都要成为一个可以展翅高飞的大老鹰。Amen。你要看见你的翅膀已经展开了，你要跳出去，跨越神给你的那个命定的疆界。你要看见，你要展翅高飞。Amen。在空中翱翔是自由的，是非常快乐清神的，因为你藏在神的同在的当中。数到三，你来祷告，你就是那个展翅高飞的大老鹰，没有任何的环境可以限制你，你是丰盛的，你是最卓越的。数到三，同声的来祷告，1、2、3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主啊，就求你，求你自己帮助他们，帮助。主啊，我们向你献上感谢，我们向你献上感谢。我们是展开信心翅膀的，我们翅膀是可以翱翔的。谢谢耶稣，主啊，就求你自己帮助在我们当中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主啊。只要有你在我生命中，永远看
姐妹，好不好？告诉你的旁边说，让我们展开信心的翅膀。让我们展开信心的翅膀。弟兄姐妹，请坐。我看到你们彼此问候的时候，你们脸上都带满了天使般的笑容。看到一群最可爱的天使在我们的当中，阿们。非常高兴今天早上有一群弟兄姐妹，可能您是第一次来到新店行道会左园美和堂的好朋友，如果您是第一次来到我们当中跟我们一起参加主日聚会的，如果您是这样的朋友，待会我们数到三的时候，请您从您的位置上起立，我们希望有机会可以认识您。如果您是第一次来到我们当中的亲友好朋友，欢迎您从位置上起立，数到三的时候请您起立，一二三。哇，这边有一位女士，这边也有三位，欢迎欢迎欢迎你们，这边也有一位，欢迎你们，哇，好高兴看到你们来到我们当中，上帝祝福你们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让我们一起对他们说一次欢迎，非常欢迎你们来到这个属灵的大家庭。接下来我们要来观看福音新闻，一起了解教会中的大小事物。